周杰伦的这首《红尘客栈》又火起来啦，赶紧跟上我们翻唱的脚步，挑战只用一个节奏型就学会它吧。先来看到我们这首歌曲会用到的一个节奏型，用到我们的三指法，放在一二四弦上，然后同时拨响，紧接着拨三二一弦，空一拍之后再拨响三二三弦，连贯起来就是一二四三二一空三二三。接着我们将它与这首歌曲用到的和弦配合起来， F 和弦、G、EM7 直接放开无名指、AM、DM、接着将我们刚练习好的左右手配合带入到歌曲当中，就是这样。剪出秋恩怨留谁休，或掬旧情愁拥你入怀抱。好，这首歌曲不夹变调夹，我们是一个男生的调，女生可以选择用一个变调夹夹在一品到四品当中，任意一个位置都是可以的。下面我完整的泛唱一下女生的调。剪出秋恩怨留谁休，我掬旧情愁拥你入怀抱。红尘客栈风似刀，酒与落宿明桥，人无离谁离风骚，我却只为你折腰。过荒村野